江离离啊！那是小然姐小然姐有双胞胎妹妹。啊，她还有个妹妹？怎么、啊，被戳穿了？不说话了？任清言，这里是乐盟的颁奖典礼，不是你的片场，你在这儿大闹一场，后果如何？想过没有？公道自在人心，我说的都是事实。事实。 仅凭一段视频就来质疑我的身份，不觉得可笑吗？众所周知，两年前毕小然因为一场事故背部受伤，留下了一道十公分的疤痕。你敢不敢当着大家的面展示一下？看就知道了。看来你是做好承担一切后果的准备了。<laughs> 你要玩？ 我奉陪到底。是真的呀？吗？啊！我真儿也有，这这事儿啊？这样啊？看清楚了吗？看够了吗？ 大家看到的视频里，躺在床上的人是我妹妹江离离。真的是妹妹。我之前出于对妹妹的保护，没有公开过我们双胞胎的身份。签约当天，我忘了带重要的文件，就拜托我妹开车给我送过来。没想到却发生了这样的事，是我害了她，害她至今仍在医院的病床上躺着。 你现在是毕小然，但之前不是。他出了很严重的车祸，双腿重伤，现在不可能这么快痊愈。你要是没事的话，你就站起来看看。是我说的还不够清楚吗？空口无凭，我不信。就算这样，说不准就是这样。 千小姐蓄意滋事，造谣诽谤，我们一定会追究下去的。不善罢甘休，我看你们是心虚吧。 我不明白，任小姐为何要步步紧逼，非要撞了南墙才肯死心？感谢你对这场车祸的关心。肇事司机已经归案，幕后主谋也马上就会揭晓。只是有一点我不太明白，任小姐你为何会对这场车祸的细节如此了解？ 这事儿一定跟他有关。对啊，就是他怎么知道？让一下，让一下，警察！警察来了！警察，警察，是警察叔叔的啊！ 任小姐，请你跟我们走一趟。警察先生，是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一定是有什么误会。这人真是想……他到底图什么呀？